四个七夕约会技巧，让男人对你迅速上头。最后一个让男朋友上瘾的亲亲技巧，确定不看吗？男生就不要看了哈，给我们女生留一点小空间。第一招绝对是小心机满满，约会之前一定要把香水喷在头发上面，像我这样对着发尾喷两下，或者是拿出一个梳子喷在这个梳子上，让这个梳子去梳头发，这样香味就能够渗透进你每一根发丝，而且这样还会让留香时间变长。当你这样无意间撩动头发的时候，这个似有若无的香味简直就撩动了你仔仔的心弦，我敢保证他立马上头。第二就是选餐厅的技巧，这是我从一个博主红鹤陈一星那儿看到的，真的拒绝。那我要看看有多绝。约会选餐厅其实也是很讲究的，选不好呢就是这样，再好看的脸都无力回天。所以餐厅最好是去选择光线稍微偏暗一点，并且是均匀的，这样你的皮肤看上去才是一个妈生好皮的状态。并且如果你们是第一次约会的话，尽量就去避开那些会让你吃相变难看的食物，要啃骨头，要用手去剥皮的那种，尽量就不要去选择了。还有那种带丝儿的纤维食物，比如金针菇，真的别咬太碎，不然卡到你牙齿里面真的巨尴尬。这时候就千万别只想着吃了，美食天天有，男人可不一定哦。第三点就是一些小眼神小动作，无论你平时有多么大大咧咧的，答应我在七夕这一天你妆也要给我装温柔一点好吗？像这些花里胡哨的绿色的粉色的这些美瞳就不要戴了，直男是真的看不懂。实际上这种比较温柔的棕色系，他说话的时候你就盯着他，眨眼频率不要太快，4到5秒眨一次是最显魅力的，偶尔再配合一下撩头发的动作，嘴角轻轻上扬，眼神往下看一下。学到了没有？刚刚这一段是不是直接戳到你心了？反正是戳到了。第四招就是你们最关心的这个啾咪小技巧，吃完饭以后啊，去厕所用这种带有香味的便携漱口水稍微漱一下口，玫瑰味是七夕首选，也不至于你们啾咪的时候一嘴的饭菜味吧。并且身上还要随身携带几颗这种水蜜桃味的糖或者是奶糖，亲亲之前的时候就吃一颗，那种香香甜甜的味道没有一个男人能拒绝，纯欲感直接拿捏到位。并且啊，亲亲的时间最好不要超过2分钟，因为多巴胺在2分钟的时候会慢慢的减少，差不多的时候你就推推他，他会觉得你在欲拒还迎，欲擒故纵，更加上头。好啦，马上就是七夕节了，这些小技巧你们赶紧学起来，有用的话记得回来感谢我哦，爱你们，拜拜。